面放出一个道理：人生不见得求是好冲刺，但是一个有历练的好的打击者，随时都会挥放，而且绝不落伍。什么？我脑子进水了，你头脑才爆了一个大洞。好了，对不起，反正我今天要有很重要的事情，而且要讲很多话，不可能只靠打字。那很简单，我建议你立马补充3天毫克维他命 C， 还有综合营养素啊。这不就是一颗软糖吗？来，吃。好，这样。哎，等一下，我要上厕所，你还在那个吗？变态！厉害了，我的五角时代。那么基本上呢，我就是帮我这个汉典呢，他所发明出来的东西。所以呢，我在这个身为一个镜中人，他的 range 就很大，爱怎么演就怎么演。因为你是一个虚拟，然后又可以出现在现实当中的一个人物，所以我会尽量的使用那2个字，那就是五角，因为我就是出了名的搅屎棍儿。神经病啊！还请开讲这些有用吗？大家好，我是许孝顺啊。在这边演的是一个丐帮的帮主。我跟你讲，现在丐帮主你丐好改，重好改，不是啦。其实我是演一个企业家，然后呢，就有一种那种灰姑娘的感觉，在这个午后12点呢，会有一种变身。然后呢，所有年轻人呢，他其实呢从这个关键的这个戏剧里面，就看到他的爱心有没有。他其实呢，就到最后呢，我转身一变呢，变成一个非常厉害，是整个呢，你们看到的这个企业的大老板。所以后来呢，才发现，哎呦，其实人是要好心的。所以呢，我就是那个隐藏版的怪孬柱。如果你在路边看到一个非常怪的人，千万不要觉得他真是没有用的老头哦。也许他一转头，他就给你一个呢这辈子最大的惊喜的礼物，好不好？请爱惜老头。